咱们到这个药店啊，咱们求点那个感冒药。他就是感冒了。360。360。我正常这个一组是70、80的。不是，这个不就是那个治那个什么咳嗽的吗？对症的吧？对。关键这回感冒的多呀，2、3、4条啊，都有点咳嗽，回家赶紧给他打上吧。你给他伤风啊？打几天这个？3、4天吧。3、4天就可以了呗哈。走吧，咱回家赶紧给他追上，1天1遍，他打个4、5天就能好。3到5天哈，好。咱们现在回来了啊，把这个药对上，一会儿给他们打针。就赶上这场感冒了。这一瓶能抽4个。咱们现在开始打了啊！来吧。来。来，别发誓，来。你看人珍妮凯撒那老实。耍驴了啊！咱们今天打第1个就开驴了。好，下一个。不，你让袁姐打，你俩把子。有的我能打。你就来吧。那他就看珍妮凯撒好欺负。好的啊。那他俩行。你给他拿针，完了给他拔。啊！你拔了点。咱们自己买的药啊，咳嗽那个感冒的啊，说是3天5天就能好。怎么也得拔了点。拔，那得拔。把头。脑袋。他没事儿。中途的时候他动一下了。这是伯爵吧？啊。摁住了。漂亮。那仨，小拉拉，嘿，来，虎子，按脑袋，按耳朵，揪耳朵，来，两个手摁着脑袋，来，我过来。好，别动啊。啊！你看还耍熊了呢，撂倒了呢。啊！咋快？对药慢，他这个药稀释的慢。面儿，要面子哈。你看他跟你乐呢，他。啊，他乐呢，你瞅你乐呢。
咱家这俩珍妮凯撒可温柔了。对，小拉拉。啊，老大，老大，这么样的，这抓两个耳朵这样的，你抓俩耳朵就行，俩手，你不让他动就行。对。啊，咱这回打一个往里抓一个，打一个抓一个，别让他们出去啊！对，那放一个，不是，出来就行。不对，出来，哎，出来，来打。来圆啥的，来，你看我给你把子，来，真拿的。看到吗？远点，远点，来点。来，来，你把耳朵让我来，把耳朵这耳朵，第一个就等你。你走点，来，稳住啊！我再去备药去吧。慢点推，老舅。嗯。这个针吧，这个药吧，不好推，对，对，慢点推。我走，来这个来。他也咳嗽啊？他咳嗽吧？兰姐。谁？他。好，别抢，别抢。啊，他老舅，他抓住了。啊。上。好。哎呀，还有这块身上走的。他又开始耍驴了啊！这针可能疼呗。同父异母那俩呢？啊。啊，行，他俩都行。来呀！这就2天呢，这么多咳嗽的，这流感，就别往上拉了。这真不一样。你看人小拉开，一点不带打脸的。嗯，没事啊。
啊，你看，看虎子多听话，这就是见过大世面的虎子。行，虎子走吧。看，对，看拉不拉多？小老二，看一下。小老二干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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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抓地，别抓地。完事儿一个。你看看人家嘎巴是怎么表现的啊？咱们都向嘎巴学习啊！嘎巴，一声不吭啊？咋的？雷霆亮一声不吭。他和雷霆俩吧，他知道老舅给他看病，他是最听话的。嘎巴，嘎巴，这儿了。哎，嘎巴，嘎巴真乖。这你能搞定吗，老舅？啊，他也行，他可鬼头了他。猴子就是跟狗俩吧，愿意吵架。嗯，那个好打吗？那个不咳嗽。好。好。你就扔里就行。